有人觉得有一些人说话声音很小，然后气很弱，就会觉得，哎，他是不是身体健康情况不太好啊？所以日常生活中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能够让我们去养气补气呢？在这里和大家呢推荐几个方法，每天呢居家都可以来做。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。做3个动作呢，3组呢，大概做3分钟。好，第1分钟做的是什么动作呢？第1分钟呢做的呢就是按摩鼻翼，鼻翼两侧呢我们知道是迎香穴，我们可以用食指，也可以用拇指的外侧呢来进行按摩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我们中医叫做肺开窍于鼻，每天呢用这个食指来按摩鼻翼呢，可以打通鼻腔的这个微循环，这样呢可以改善我们中医来说的这种肺气虚啊、肺气不足的一个表现。第1分钟就是按摩我们的鼻翼，按摩的鼻翼两侧，按摩1分钟，上下按摩，对，这样来按摩。这是我们的迎香穴，是不是？迎香穴，对，迎香穴呢是我们这个胃经和这个阳明经相交汇的一个穴位，这个穴位呢可以调节我们的肺脏。可以补肺气，是不是？补肺气，对。太好了，这是第1个动作。我们来看一下第2个动作又是什么呢？第2个动作呢，就是按摩我们的咽喉。咽喉。我们用我们的食指和拇指呢来做我们的咽喉的按摩。这个呢是从上往下，一直到呢我们的这个天突穴。我们就是咽喉地方有个这个窝的这个地方，这是天突穴。这样的是可以呢改善我们咽喉的这个循环，可以呢达到调节我们肺气的一个作用。按摩我们的咽喉，我发现这样按摩真的好舒服啊。对啊，尤其是做演艺工作呀，或者平时说话比较多的老师啊，慢性的咽炎呀，做一些这个动作呢，会对于身体呢是有好处的。这个动作咱们就上下，还需要下上吗？就是从上往下就可以了。从上往下就可以了，也是按摩1分钟。按摩1分钟。这是第2分钟。我们来看一下第3分钟该做些什么呢？第3分钟呢，动作稍微大一点，是我们的扩胸运动。我们是这样，把这个手呢是和肩同宽，然后呢手心向下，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做这种外展的运动，大家可以按照这个自己的自身情况呢来做。然后在我们外展的时候呢是吸气的，然后在我们回来的时候呢是呼气的。这样呢做这个胸廓的这种锻炼。吸气。呼气，对，吸气，呼气，对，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们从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迎香穴呢是我们的鼻窍，等于是我们肺的一个开口的地方，然后咽喉呢是我们这一个肺的一个这个通路，或者我们气机的一个通路。那么我们到了这个扩胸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气的一个大本营。所以呢，从开口到通路到大本营，这样呢等于是从上到下都兼顾了。如果您想了解更多的养肺妙招的话，您不妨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。好，这是张主任带给我们的每天3分钟让肺变轻松的方法。那我还听说过一个方法，不知道有没有效果啊，叫做主动咳嗽法。就是我们每天在家里面可以稍微的主动咳嗽一下，就是为了扩张我们的肺部，清除那些垃圾，是不是？对，可以主动的让我们把一些痰液呢来排出来，尤其像有一些这个慢性的这种气管炎的病人呀，或者说慢阻肺的一些病人，他本身肺的弹性回缩能力比较差了，那么他可以借助于我们自身主动的一个咳痰的动作呢，帮我们把痰呢排出来，这样呢减少一些感染呀和一些肺脏的气机的拥阻。学一下这个动作。对，大家起立吧。这个动作呢，大家呢在家里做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视体力情况为宜。对于一些老年人呀，这个动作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猛烈的。首先呢，这个动作就是举臂，一边举臂的时候呢，一边深吸气，然后手臂甩下来的时候呢，然后用力的咳嗽，就这样。是这样吗？对，就这样，对。就这样这么甩。我这个真的感觉很费力气。对，很费力气的。它是个体力活。是个体力活，因为它是一个利用你这个双臂的摆动的时候呢，来促进你这个胸廓的运动，然后把痰液来排出来。刚才在节目中说的这个4个小方法，如果大家没有记住的话也没有关系，欢迎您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的人体的肺部比作是成像，这说明我们的肺部在身体中担当什么样的重任呢？《黄帝内经》里面就把肺脏呢叫做相府之官，相呢就是一个丞相、宰相的意思。大家想一想，心呢是君主，就是我们心就像我们国家的元首一样，他是君主。那么肺呢就是宰相，他是辅助君主来治理国家。那么如果肺的功能要是失调以后呢，我们呼吸的结论呢就会混乱，因为肺呢是主气，肺是司呼吸的。那么它在《内经》里面还说呢，肺是主治节的。这个治呢，我们就可以理解成治理全身，就像治理国家一样，肺呢是起到治理全身气机的一个作用。如果肺脏功能失调以后呢，那么出现气机逆乱，就像我们各地有一些不听话的，那么我们肺呢来进行这种调节、镇压。对，然后呢，
你想肺为什么是叫做丘呢？它是通于秋气的，秋气就是一个肃杀，就是一个镇压，是这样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肺失了志节，那么人体的这个气机就会紊乱，就会导致咳嗽啊、咳痰呀、喘憋呀、胸闷啊各种各样的这种辩证分歧。所以说，肺在我们人体中呢，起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。没错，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多多补充自己的肺气哈。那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，能够在家里面就可以调呼吸、补气血呢？瑜伽呀、养生操啊，在这里面呢，还推荐大家可以做一做八段锦。像八段锦呢，是一个养生啊，促进人体的心呐、肺呀、肾呀功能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自身的一个锻炼的方法。而且我知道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打坐，是不是？对，打坐呢是可以通过我们减少下肢的血液回流，同时呢增加胸腔的一些相应的血液供应，而起到一个调节肺脏、补益肺脏的一个作用。如果您想要获取打坐和瑜伽的具体方法和要领的话，您不妨呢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。那今天郎婷给我们带来一个练肺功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前面主任讲的那几点哈，像经常感冒啊、熬夜呀、有时候会发脾气，其实我都中了，所以主任就教了我一个这个养肺的方法，也是一个很简单的动作，其实我可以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来有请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护肺操啊，也是很简单的一个动作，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学。首先呢，我们先侧坐，把双腿自然伸直，然后呢，双脚交叉，身体向后倾，然后把手自然落到离我们的身体大概有1掌的距离，指尖向前。准备好之后呢，将我们的身体慢慢的抬起来，运用我们核心的力量，这样维持个3到5秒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可以重复这个动作3到5次，每天来做10分钟这个养肺操呢，对日常保养肺部都是一个很好的方法。郎婷教给我们的练肺功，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如果没有学会的话也没有关系，欢迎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完整内容了。老祖宗传下来的养生功法，让肺长保青春。1. 吐纳法，吐故纳新，肺清爽。2. 太极养肺武式，练出好气色。3. 云手宣肺，肺气充足，皮肤好。4. 仿仙鹤飞翔。日常生活中呢，其实肺部也有自己非常害怕的敌人。俗话说，只有知己知彼，才能够百战百胜。所以想问一下张主任，咱们的肺部平时最怕什么？有什么好的应对方法吗？前面说了，它有一个强大的一个治理的功能，同时呢又有一个很好的防御功能。我们说了，都是一个肺强大的一面，但是其实呢，肺也有它自己娇嫩的一面。我们中医管肺呢叫做肺为娇脏。娇呢，就是娇嫩的娇，可以说呢是娇气的娇。为什么呢？你想啊，风寒暑湿燥火这种种邪气，它都是通过皮肤啊，通过腠理来侵袭人体的。那么肺脏呢，要常年的经受我们说的这种各种邪气啊，各种这种有毒有害物质的侵袭。同时呢，肺呢还有受到各种各样情绪的这种不良的影响。这样呢，内忧外患。反复的这种交争交作呢，就会损伤肺气。同时呢，肺呢又是一个喜润恶燥的，它呢就是喜欢湿润，讨厌干燥。为什么到秋天的时候很多人就容易犯肺病呢？为什么到冬天天冷的时候容易犯肺病呢？就是因为肺怕燥，肺怕冷，同时呢，肺呢还怕脏。怕不干净的不干净的东西。下面呢，我们就一个一个开始说。首先来说呢，寒，怕寒，怕寒，怕冷。你想啊，一到冬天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很多这个慢性肺气疾病，尤其是一些老慢支啊、慢阻肺啊、这些病人呢，他们到冬天的时候症状都会加重，包括哮喘也是。对，哮喘呢，一般来说是在春秋季，它首先来说是有花粉呀，有一些过敏源的刺激，它才会出现这种喘憋的症状。它不会因为太冷去诱导这个疾病。有的一些哮喘病人呢是跟温度有关系，比如说寒冷啊，或者是冷空气刺激呢，它也会发作。对，这个呢是属于其中的一个类型，但是大部分来说呢，这个哮喘呢它是有过敏源来刺激的。慢阻肺呢和这个慢支呢，或者说这个慢性的肺气疾患呢，它呢很多来说
都是和寒邪有关系，因为我们知道寒生百病嘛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多吃一些温肺御寒的一些食材，尤其在冬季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一些药食同源的一些这个相应的食品呢来进行调理。我看到了这边的温肺御寒的食材，非常熟悉的有生姜、花椒和核桃。这几个食材呢都是大家非常常见的。你像前面的生姜、花椒，就是我们常年做菜做饭的佐料，对吧？我们经常用它做调味品。那么核桃这个药呢是非常好的，它可以温肺定喘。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核桃这个长的这个样子呢，就非常像我们人体的这个大脑，对吧？里面有很多的沟回，同时它是两瓣的。对吧？它可以补肺，同时呢，它这个样子呢也像肺叶，也可以呢补肾，对吧？我们肾也是两瓣的，这个情况呢都跟这个核桃长得很像。我们中医叫做这个取类比象，就是我们认为这个长得很像的或者血肉有形的，对，来我们进行调理。其实这个呢是很有道理的。那我们通过这个呢就可以用核桃呢来温肺定喘、补肾固精，这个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食品。好，这是第一种哈，肺最怕的就是怕寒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二种。第二种呢是肺呢是怕燥，像秋天的时候，这个季节呢干燥，天气干燥，对吧？天干物燥，我们经常有一些病人在秋季的时候，尤其是慢性咽炎呀，或者说这种咳嗽的呀，他就很不舒服。对，大家应该很有这个体会。到秋天的时候，用嗓过度，声音嘶哑呀，嗓子干呀，眼睛干呀，鼻子干呀，再厉害的时候会有一些干咳，对，甚至会有说这个咳痰带血呀，大便干燥啊，都是有这种燥邪引起来的。那么燥邪伤肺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一些日常的一些滋阴养肺一些食材，比如像银耳啊。像甘蔗呀，像梨呀，很多养生节目里大家都知道了，像这个雪梨膏啊、豆梨膏啊、甘蔗汁啊，这些其实大家都推荐很多了。这些呢，我们都可以在秋天燥邪偏盛的时候呢，就调理一下。这个呢，其实是滋阴的、润肺的，它并不见得一定要补阴，它只是帮我们来润泽一下。就像我们土地干了以后，我们可以浇点水，对，但是一定呢也不要让它汪着。如果让它这个水过度了，或者说过于滋腻呢，也不好。因为什么呢？滋阴的药物相对来说呢都偏于凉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些药物相对来说都偏于寒的，有一些这个脾胃不好啊、脾胃不足的一些受不了了就对，如果久吃或者常吃呢，它会损伤脾胃的阳气，这样就会容易出现拉肚子呀，然后四肢怕冷啊，然后出现的这个胃不舒服呀这种情况，所以在这种燥邪偏盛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多吃一些，但是呢，不要过量。如果您想了解更多的养肺妙招的话，您不妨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。日常生活当中，肺也有自己最怕的敌人，只有知己知彼，才能高效护肺。肺怕寒、怕燥，秋冬养肺常做8个动作：发常梳、面多擦、齿常扣。呼浊气，腹自揉，搓足心，拍拍肩。养肺护肺的肺经要穴都有哪些呢？马上请教一下张主任。先给大家介绍一个太渊穴。太渊穴呢是在于我们阳掌外横纹的这个桡侧凹陷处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我们经常把脉呀这个位置。这个穴位呢是我们肺经的一个原穴，它可以起到一个调补肺气的一个作用。如果要是有一些心肺功能不足啊，或者经常有一些气短呀、胸闷呀，有一些咳嗽啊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太渊穴来进行相应的按摩就可以了。可以选这个穴。这个穴位摸上去好痛啊，对，很疼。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太渊穴。我看到这个穴位搭配还有奇效，这个太渊穴加上这个太溪穴还可以调理咳嗽是吗？对，太渊穴和太溪穴配在一起的话呢，对于这种咳嗽啊，是一个比较良好的一个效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。前面说的是一些偏于气虚啊、偏于气不足的，那么这个少商穴呢是在这个指尖、指端的这个位置。这个穴呢是一个我们叫做呢是一个去热的。比如说，要是有一些这个牙龈肿痛啊，或者有一些咽喉肿痛啊，或者说发烧以后这种高热昏厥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通过刺石宣呀、刺这种少商来醒神、来开窍、来清热。来祛痰，这个呢是一个少商穴的一个主要作用。是这个位置还是这个位置？这个位置，在这个外边，在外指甲这一侧。是在这个地方。对，这是我们的少商穴。这个是去热的一个穴位。对。所以就是越疼越好，是吗？就掐的越疼越好。我们如果要是真是急救啊，或者说有一些这个高热
惊厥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点刺出血的。哦，平时的时候，比如说嗓子疼啊、咽痛啊，我们可以用一些像牙签的这个背面啊倒过来的时候来刺激这个穴位，会有一定的作用。好的，特别感谢张主任带给我们的这些养肺护肺的一些穴位。那么您都记住了吗？如果没有记下来的话也没有关系，欢迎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。经络和穴位养肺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远离肺病。养肺护肺的肺经要穴有列缺穴、孔最穴、尺泽穴、鱼际穴和少商穴。肺经以外的养肺大穴有肺腧穴、天突穴、风池穴和大椎穴。张主任，其实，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咱们这些肺病是非常常见的，比如说像咽炎啊、扁桃体炎啊等等。那想问问您，有没有一些方法能够对症的去调理这些疾病，也让这些患者能够有应对的办法？给大家推荐几个日常的这种食疗食养的方子。首先呢，我给大家推荐的方子呢，陈皮川贝饮，就是前面这个小的一个代茶饮。我们主要的成分呢就是陈皮和川贝。陈皮呢大家都知道可以治化痰，川贝呢是可以这个润肺止咳的，所以这两个呢合在一起呢，可以起到一个良好的润肺、化痰、清肺、养阴的一个作用，可以呢调节一些呢慢性的气管炎呀、慢性的咽炎呀、咳嗽、痰多这些症状呢都是比较适用的。那刚才我们说的是支气管炎哈，还有一种疾病就是咽喉炎，可能很常见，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能够缓解呢？张主任，可以用一些银花蜂蜜茶。银花呢，大家知道是很好的一个清热解毒，对一些咽炎呀、咽喉这种肿胀啊或者疼痛啊，起到一个良好的疗效。那么蜂蜜呢，一方面呢它可以解毒，另一方面呢它可以呢润肺润燥。所以说我们知道这个咽炎上火以后呢，经常出现咽干呀、咽痛啊，出现种种的咽部不适。所以我们把这个银花和蜂蜜配在一起呢，一方面呢可以起解毒清热，另一方面呢可以起润肺然后养阴的作用。所以这两个配在一起呢，治疗这个慢性咽喉炎呢效果是不错的，可以起到一个清咽利喉的作用。好，就是一个银花蜂蜜茶。那软软呢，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能够推荐给大家呢？其实我专门给大家做了一个一日食谱，就是非常养肺的，大家可以一起来看一下。又是吃的，对，哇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屏幕。那如果您是咽炎患者呢，就要详细来记录一下了，拿出小本本，因为这个确实是对咱们咽炎患者非常友好的一个一日食谱。像早餐呢，可以用马蹄和杏仁啊、银耳一起来煲一个粥，然后加上一个馒头。在这个上午加餐的时候，可以吃一颗柚子，吃1半2半就够了。在午餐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吃一些米饭，然后搭配马蹄一起和海蜇来煮一个汤，这个是比较好的一个午餐的搭配。到下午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加一个下午茶，加一顿餐，然后煮一个罗汉果猪肺汤。这个其实也很简单，就是罗汉果、杏仁还有猪肺，咱们一起用来煲汤就可以。根据自己的一个饮食习惯呢，酌量加入一点盐就行了。那在晚餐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可以准备一个丝瓜甘蔗汁粥，就是我们用生丝瓜汁和甘蔗汁各100毫升和精米来一起煮。还有呢，我们可以再搭配一个清炒白萝卜丝。这个就是直接炒白萝卜就好了。哇，我觉得这一天的这个康复餐也太丰盛了，没少吃啊。但其实很清淡，这个食谱很清淡。对，尤其这个罗汉果我知道，因为罗汉果是广西3宝之一嘛，对嗓子非常好。没错。而且和这个胖大海一样，它比较寒凉，所以在这儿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哈，这个胃比较寒的朋友还是尽量少喝一点罗汉果茶和这个胖大海。那您给我们一下点评吧，看看软软带的这个食谱究竟如何？思佳已经非常专业了，他把我的台词都抢了。真的吗？的确，罗汉果和这个胖大海一样，都有很好的一个清咽润喉的作用。但是这两个药呢，都是偏于寒凉性的，对一些脾胃虚弱啊，比如说经常容易拉肚子呀，稍微吃一些凉东西就不舒服的这些患者呢，尽可能的少用或者不用。其他的呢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整体的这个吃下来呢，我觉得这个量也不少。如果要是就酌情减少。对，如果要是真的这么按照这个量吃下来的话，每天的热量也是足够的了。胖3斤了就。对，咽炎好了，胖了。对，好，特别感谢张主任和冉冉给我们推荐的针对于支气
气管炎和咽炎的一些调理小。那通过这次的这个新冠肺炎，我们也看到中医中药在当中起到了非常大的作用，也凸显了它的优势。所以想问问您说，这个中医中药它为什么这么强大？不仅仅可以跟这个肺炎这病毒去对抗，而且还能够治疗像肺结节呀、慢阻肺呀、哮喘啊等等这些呼吸系统的疾病呢？我们中医叫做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如果要是正气不足的情况下，那么邪气很容易侵袭，加重肺部疾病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中医调理你的肺气，扶助你自身的正气，增加你抗邪的力量。就像我们自身的这种军队强大的时候呢，我们是不借外界的这些侵略的。对，没错。那如果从中医上来讲的话，咱们是怎么去根本的解决肺的问题呢？身体里有毒邪的话，就会导致我们肺部出现了各种各样的疾患，比如说慢阻肺啊、哮喘呀、支气管扩张啊，或者肺结节呀，都是会产生的。中医治疗的理念呢，就是通畅我们的这种排毒管道，通畅我们的经络气血，然后打通它的排毒的这些途径。我们如果能够通畅肺部的呼吸，我们能够调畅肺部的气血，把我们这个多余的不容易排出来的这种二氧化碳的废气，或者我们的痰液排出来，或者我们被动吸进来的像这种空气污染呀、这种烟尘啊、烟雾啊，包括各种各样不利物质，我们能够通过我们调整我们自身的呼吸，调整我们自身的气血，能够让它排出去，能够让它疏散掉，那么就不会对我们人体造成损伤了。那刚才呢，张主任提到了哮喘、慢阻肺和肺结节这3种疾病，可以说是3种特别可怕的疾病。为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为什么要对肺病提高警惕呢？慢阻肺为什么我们管它叫做隐形的杀手呢？很多抽烟的病人，可能他头10年时候他并没有症状，他觉得自己都挺好的呀。但是，一旦出现了这种憋闷呀、胸闷、气喘的这些症状呢，那他的这些症状呢就不会再好转了，不可能再回到原来了。所以它是一个隐形的杀手，它出现了这个情况就不完全可逆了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像哮喘这个疾病呢，平时不发作，但是一旦发作的时候呢，就是可以要命的。它更像人体内部的一个火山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喷发，但是一旦喷发以后，就会造成一个巨大的灾难性的后果。很可怕。我们结节呢，就像我们人体内的一个定时炸弹，它有可能会响，也有可能不响，但是长了以后呢，大家都很紧张。我见到很多这种肺结节的病人呢，大部分都是喜欢熬夜的。然后平时脾气比较急躁的，比较大的。对，然后同时除了肺结节以外呢，有很多病人呢还合并了其他的一些脏器的结节，比如说甲状腺结节。对，比如说乳腺结节，比如说妇科的这些子宫肌瘤啊、卵巢囊肿啊这些相应的这些疾病。那么这些呢，其实都是和你的这个心情不舒畅。为什么我们说这个肺病和肝关系很密切呢？就是因为它们相互之间呢互相影响的。如果您想知道哮喘、慢阻肺、肺结节的调理小妙招的话，您可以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，关注大医本草堂的官方微信公众号，里面就有详细内容了。那么针对于肺结节这个疾病来说，咱们中医上有哪些好的方法呢？其实不单单是肺结节，我们肺气疾病呢都可以用到我们常用的这些药物。我们用药的特点呢，一方面呢用一些虫类的药物，另一方面呢我们还加了一些海药。首先呢，虫类的药物呢，它是可以通经走络。我们都知道虫子嘛，都很善于这种穿行气血的力量非常强，而且呢，虫子呢又是一个血肉有情之品。它更利于人体的吸收，像说的这种各种各样的结节呀，各种各样的肺部的疾病，包括我们说的慢阻肺呀、肺纤维化呀、肺结节呀，它都是隐藏在我们血管啊或者我们气管很深、很内部的地方，非常微小、非常精细的地方。而这些地方呢，可能我们用虫子这些药物呢，它能够走窜，能够心通，药效会更好一点。药效会更好一点。好，那主要的一些药材是哪些呢？在这里面呢，我们主要用的呢是姜蚕和地龙这2个药物。姜蚕这个药物呢，是一个可以清热、可以利咽，对于我们像咽喉炎呀、甲状腺出现的这种结节呀，或者说肺部的结节呢，它起到一个良好的一个清热、解毒、利咽的一个作用。那么地龙呢，走窜力非常强，它可以活血通络，同时呢可以疏解我们这个经络里面的瘀滞。所以说我们用它呢来打通肺和肝这种经络，来起到一个良好的活血，消我们的这种结节，消我们的这种症结，
的一个作用。好，除了虫类药物之外，还有一些海类药物，比如说海服石和生牡蛎。对，海类药物呢，也是我们临床比较常用的这两个药物。这两个药物呢，一个呢是海服石，一个呢是牡蛎。这两个药物呢，都是可以起到一个软坚散结的作用，它可以化痰，去掉我们痰核。最后一个药呢，就是我们最常用的一个黄芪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肺是主气的，而且呢，气和血呢是密切相关的。我们叫做血为气之母，气为血之帅，就是说我们气呢是推动血来运行的。我们用了这些走窜的药物，我们用一些化痰软坚的药物，但是没有气力来推动它。就像我们虽然有一辆车，虽然我们想让它往前走，但是我没有劲儿来推动它的时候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用黄芪这个药呢来补肺气，对，补这个脾气，然后来加强我们自身的运化、消化能力，同时呢，加强我们的推动能力，让气血呢能更快的运行。所以我今天给大家举的呢，只是一个例子。其实真正的配方里面呢，还有很多其他的一些药物来进行配伍，只不过呢是这几个大的一个原则方向，这样我们可以把这个气血能够疏通、能够运行，所以这样起到一个良好的疏通肺部经络，然后软坚散结的一个作用。而且有一点，我觉得刚才张主任说的非常好，就是他刚才说有一部分患者有肺结节，同时又伴有其他部位的一些结节，可能是我们的身体内环境出现了问题。对，这个时候一味的做一些外科手术的治疗，可能并没有把这个根本给去除。所以这个时候究其根本来去医治这个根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一个问题，这位观众说：“您好，主任，肺部有炎症。”输液5天了，在医院做 CT 检查，检查出了有膜玻璃样的结节，肺部有炎症，请问会影响到检查结果吗？会的。我在前2天的门诊上还看到一个病人，已经2个多厘米了，形态也不太好，但是通过消炎的治疗以后呢，这个结节很快就消散掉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第2个问题。这位观众是55岁女，北京人。她说啊，天一凉，这个哮喘就犯，特别害怕。请问张主任能给调理调理吗？这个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这个患者可以放心，我们中医治疗哮喘的效果呢还是不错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问题。张主任，我有肺气肿、哮喘，又检查出了有肺结节和胆囊息肉、甲状腺结节，我该怎么办？感觉啊，我的人生走到了尽头，用中医的方法还有救吗？这种病人在临床上非常多见，其实这个病人完全不用太过紧张。我很理解他的心情，同时呢，我们用中药来调理，改善您自身的体质。既然您的土壤已经出现了这种不好，出现了湿气重啊，出现了痰瘀焦阻这种情况，那我们就要用中药来改善您这种体质，不要让这些毒蘑菇到处来生长。您呢一定要树立信心，这些疾病呢并不是不可治的，尤其像这些结节啊、息肉啊、这些甲状腺结节，我们可以用现在的医学手段，中西医都可以来进行相应的干预。所以说，不是说人生走到尽头，而是说给您人生呢提醒了一个红灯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您我们不见。